采暖呼呼冒白烟，吹凉风点不着火，99%都是这个毛病啊！兄弟，为啥说冒白烟呢？因为它油泵进去了，它点不着，油在里边不着它就冒烟。99%都是这个啊！采暖里边有个雾化网堵了，这个油泵进去得用这个雾化网雾化了，这个油这个才能点着火。所以说它堵了。这个油着不了就冒白烟啊！你只需把这雾化网一换就完了啊！连扳子带网几块钱就解决了。来，咱们给拆开。不管你是换点火针也好，换雾化网也好，都能用着这个扳子。做保养也罢，都得用着这个扳子啊！冒白烟就是雾化网的毛病，就是油泵进去不着，所以说冒白烟。如果要是冒黑烟，着火吹出这风，温度也不够，应该就是燃烧孔堵了，也得用这个扳子把这个点火丝啊拆下来。拿这扳子啊，这嘛专用这个扳子，看啊，这个口往这一塞，把这拆的先拔下来。这个先从主板摘下来啊，然后把这揣子拔下来，把这口往这线里头这么一放，这么一放，然后就卡上了。卡上之后拿这小车棍啊，拿小棍来搁这儿，露底下，拿着小棍这么哎，你们看，这么就下来了。下来以后，哎，你看这个点火针现在就拿下来了啊，点火针就拿下来了。然后雾化网就在那里呢，在这里来照这里，照这个眼儿，照这眼儿，这个眼儿，这个雾化网就在这里边的，用这个小钩子啊，连这雾化网往出一勾就行了啊。用这小钩子把这雾化网从里边就这么往出一勾啊，这个雾化网就勾出来了。然后把新的雾化网啊，新的雾化网把这个顶上这个小扳子翻过来，这么插到这顶上，往里边一摁，必须摁到底啊，不摁到底挡燃烧孔。这是冒白烟换这个，如果要是冒黑烟，兄弟们，这里边有个眼儿啊，拿着小钩子能勾着，瞅这里，瞅这里，这里有个眼儿，拿着小钩子勾一下子，看那个助燃孔别给堵了，助燃孔堵了就容易冒黑烟，然后温度不够啊。你这么哎一勾，你看把这助燃孔勾进去了，进空气了，哎，它燃烧充分了，它就不冒黑烟了，知道不？勾完以后把这个往进一塞啊，一定要摁到底儿，往进一塞就完事了。把雾化网塞进以后啊，把它这原封不动的怎么拆怎么装回去就完了啊！点火针拆回去，装回去完事了。装点火针的时候啊，这个扳子不用使劲拧啊，稍微带点劲就行了。使劲拧容易把这个点火针给拧碎了啊！这么稍微哎带点劲就行了，带上劲儿，连主板上这么一接，必须接好了，然后盖上盖，点火。这往后天凉了啊，车里没有采暖的，根本就没法睡了。采暖不合适的赶紧捣鼓捣鼓就完了，就这一套小扳子，不管你是换点火针也好，你是换雾化网也好，你是通助燃孔也好，你还是给采暖做保养，它这一套都解决了啊！几块钱你买扳子，然后送你这个雾化网啊，绝对是花小钱办大事啊！出现这点小毛病自个儿就捣鼓了，你要去维修呢去给你捣鼓去。我跟你说，好歹给你换个点火针呀，换个雾化网啊，我跟你说，好歹要你个180的，真是啊，不值当的啊！一个采暖都没多少钱，没必要让他上他那花180的。再一个，还有一个就是你在外边坏了，你没有修采暖的地儿，你怎么办呀？你自己不就解决了吗？听见我这声了吗？我这声现在已经着了，翻过来让你们看看。我不知道你们能不能听见啊？听见我那排气筒的声了吗？现在呜呜响着呢。有毛病的你拍一套维修，没有毛病的你拍一套，你搁那备用。我跟你说，保不齐哪天能用上啊，兄弟们，拍就完了，花小钱办大事。